在那處我半醉過，最終卡得一手手追我心。若有晚你碰見那無知可比火花的一個火美人，待我說我已意了，再次思想他請交出我心。當天他身體似火接近，將火花灑於我心。漆黑中他的眼睛笑問，怎麼不彼此靠近？今夜我身隨狂風飛舞着，孤單極瘋癲的追憶他的火魂。